完这儿立马空荡了，没有啥东西了，现在院子里也没有啥东西了，全部剩的是杂草草草草，除了草还是草。这是春秋天的时候长的草，也没有空管它，看看都是草，都是草，真的是草。这刚拔完的玉米杆，那边也是草，这几天都准备给家给院子整整，给这草弄弄。那边那头也都是草，拔完之后都剩这果树了。弄啥啊？那俩一块吃，叫哥哥吃点，你不能光自己吃啊。让一起吃完。嗯，让哥哥吃一点啊，哥哥都给家干活了，给妈妈要八颗多玉米，是吧？嗯。你都没有干活，你还吃东西？给哥哥，你要给吃吧。嗯。我看你会让哥哥一个不会？让给哥哥一个。来。啊，哎，给你了。全部给哥哥，谢谢。那么长了。嗯，吃吧。这一瞅，现在一到冬天，确实院子里没有啥生气了，全部是这杂草。等这两天给这草全部铲铲，铲干净，整理干净，那好了。现在剩一拔过之后，剩的全部是光秃秃的这果实。耶，走吧，去鸡圈里把鸡蛋给拾了。今天鸡蛋还没拾嘞，好久都没有拾鸡蛋了，平常都是给家娃拾鸡蛋，今天咱去拾鸡蛋。有点晚了，这鸡都上这庄睡觉了，都要那边的不收了，先给这边这几个筐里的收了，收了这是七个鸡蛋。不过现在好像每年到这个时候鸡都该歇窝了，现在鸡蛋下来也少了，先给这收了吧。走，回屋吃鸡蛋。给你我平平淡淡的等待。